湖南卫视最新推出的主打单身男艺人的《我家那小子》自开播之后就受到了高度的关注，跟以往大多数都是秀明星夫妻、明星情侣幸福恩爱的综艺节目所不同的是，我家那小子给观众呈现的是小子的单身邋遢生活。朱雨辰、陈学冬、武艺、前锋五个单身汉的孤苦日子，也通过镜头呈现了单身明星是如何打发自己的寂寞，再通过家人上镜解读自己家那小子生活的点点滴滴，包括恋爱观、婚姻观等。据说朱雨辰后面没有出现在节目里，就是因为受他妈妈的影响。朱雨辰妈妈在节目里所自曝出来对朱雨辰的爱已经引起了很大的非议，因此节目组紧急叫停了。候补的艺人是纪凌尘，按理来说纪凌尘是没有资格来上就当节目的，当然这要是在跟阚清子分手之前确实不适合这个节目，但是前不久两人正式宣布分手了，纪凌尘就恢复到了单身状态，来得早不如来得巧，这个时候的纪凌尘就再适合不过了。综艺节目要的是收视率，而收视率靠的是有话题的艺人来带，这个时候的纪凌尘全身都是话题，因此来看纪凌尘还应获得福了。如果不是跟阚清子分手，节目组肯定不会想到他。纪凌尘现阶段就最有话题了，可以说是一拍即合。纪凌尘现在出现在我那小子，对他来说这种曝光度是他非常需要的，因为能快速的提升知名度，而节目组要的就是他跟阚清子分手的话题。两者都赢，电视台做节目就是这么现实，艺人也同样如此。纪凌尘跟阚清子的确经历了一段轰轰烈烈的爱情，这对姐弟恋从曝光的那一刻开始就备受瞩目。阚清子用自己的一己之力把原本只是一个不知名的模特带成了知名艺人，但从这一点上纪凌尘就占到了阚清子的便宜，而两人出现在了湖南卫视《亲爱的客栈》里，这对娱乐圈最萌生高差情侣一跃成为了家喻户晓的明星，也让大众看到了两人将恋爱搬上了荧幕，狠狠地撒了一把狗粮。但是万万没有想到，如此恩爱甜蜜的情侣转眼就成了熟悉的陌生人，不仅令人唏嘘，也让他们曾经在荧幕的恩爱自己打自己的脸。但是分手风波已经过去了，日子还得过。近日漫步了《我家那小子》下一期的节目花絮，纪凌尘在节目录制现场哭红了双眼，同时也首次回应了跟阚清子分手的细节。在主持人问到纪凌尘对阚清子的感情是爱了还是爱过，纪凌尘当场就失控直接大哭，因为爱了跟爱过两个词是有分别的，爱了可以理解成暂时分开还有复合的可能，而爱过就代表一切都结束了。纪凌尘还袒露了自己分手后的心声，表示对于这段感情至今还没有忘怀，还没有走出分手后的阴影，这倒可以理解，分手也没多长时间，如果就忘怀了那也未必太薄情了吧。在节目里纪凌尘同样也首次辟谣，那不是因为王毅导致两人分手，其实纪凌尘是想在阚清子30岁的时候娶她，但是两人后来因为某些复杂的原因分开了，至于这复杂的原因是什么，估计至于阚清子跟纪凌尘两人知道了